為什麼說中國傳統宗教並非嚴格意義上的信仰體系，而更接近一種社會秩序機制？一個明朝中國的男人研究基督教整整11年，遲遲不肯入教。最後真正打動他的不是神父的任何一次布道，而是一位朋友在飯桌上說的幾句話。那幾句話究竟說了什麼？一個孤身的外國傳教士騎着馬在村子間來回奔波，他究竟憑什麼在3年內讓300個人甘願砸掉自己供奉了一輩子的神像？歡迎來到解讀中國文化的頻道，我們共同查杀掉自己頭腦中的中國文化病毒，給大腦升級，做更好的自己。讓我們一起文化出埃及。今天我們繼續讀利瑪竇中國札記第17章，在邵州的莊稼開始成熟了。我們隨神父們的漫長旅遊暫時停頓一下，讓我們回過來，從廣東省邵州的情況開始，看一看在南方的那些人。我們把西西里人龙華民神父和黄明沙修士留在邵州，他們在那裡孤獨地居住了好幾年，因為外國人不能參加他們，而且或許最好是不要有任何人想參加。雖然他是一個孤零零的傳教士，並且缺乏經驗，他卻成功地給教會的精神倉庫增加了收穫。他在該地的工作得力於我們已經敘述過的2座皇城中的所做的宣傳工作，興旺促進了成功。他打開了官員的衙門，贏得他們的好感。這是繼上帝之後庇護和保證基督教布道的東西。有幾名顯貴的男女被接納入教了，直到當時，這在邵州是很不尋常的。然而，發現教團在城裡居住了多年之後，並沒有取得多大進展。龙華民神父就決定到郊區去試一試，看看從學者和貴人中只選擇了少數人的上帝，是否會在窮人當中召喚更大的數目。1599年，就在紀念旅行世界的使徒彼得和保羅的節日之後，他開始在離城不遠的一個馬家壩做這項傳教。從這裡，他旅行到附近的駐地，不斷地奔波了幾年，情形如下。首先，他要派一名信徒先去宣布他的到來，告訴百姓們準備聽一位來自遠西的傳教士布道。他到達後，就坐在他們前面的一張桌子旁，解釋他來的目的，那就是要勸他們禮拜唯一的上帝，天地的主宰，並向他們保證說，除了把這種宗教信仰當作真理來接受，別無得救的希望。然後他就宣讀10誡，對每一條做一個簡單的解釋。隨後他告訴他們說，他有一副最早把這種教義帶給全人類的那個人的肖像，並把十字架放在桌上，或者放在其他便於禮拜的地方，在他前面點燭焚香。接着他叫他們前來禮拜這幅像所代表的那個人，從而同意拋棄他們的偶像。那些偶像只不過是並不存在的鬼神的木本，百姓一點也不勉強地遵循他的教導。這或是因為基督教有聖潔的名聲，或是因為這支民族有崇拜某種神明的內在資質。在這些教導之後，他散發基督教教義的概要，也就是天主教要，但只能把冊子發給幾個人，因為不夠人手一冊。一旦群眾對這些勸諭感到興趣，他們的興趣就猶如火焰般傳開，並燒入城內。結果是很多人都被激起了對福音之愛。對那些希望被接受入教的人，當他們參加到新信徒的行列時，就按下述儀式進行莊嚴的第一步。在祭壇上放一本基督教手冊，願習教義者來到祭壇，按習慣向救世主和導師基督行禮，從壇上取走手冊帶回家去。從那時起，直到他們受洗時，他們被允許參加新信徒能夠行的那部分彌撒禮，然後每天用相當時間講授教義，直至受禮之日為止。接受聖禮後，新領洗者就被授予念珠、徽章和一枚神的羔羊，作為生命之精神戰鬥的武器。他們很多人公開盛大慶祝入教，回家以後，他們由其他信徒甚至由鄰居的異教徒帶領着走在鑼鼓和喇叭聲中，一如他們為官員升任新職時所常舉行的那種表演。在3年期間，上帝看到這次收穫增長到300名信徒，這是個可觀的數字。
如果考慮到最初所遇到的困難的話，既然我們不能全部予以記錄，讓我們談幾個引人注目的例子。我們不應該略而不提他們之中的第一個向呼喚他的上帝伸出双手的人。他已經年近70，在這之前，他不止一次地覺得他受到信仰的召喚，但不能接受他，因為他記憶力模糊，不懂得怎樣閱讀。靠着勤奮苦學和應用，他克服了這雙重困難，而且他們後來稱他為救星，因為他經常跟他同年紀的人們討論，指引他們入教。有些異教徒忍受不了這種背叛偶像崇拜的行為，主要是因為他們發現那些拋棄偶像崇拜的人都被看作是他帶頭的人。他們有很多的人便到新信徒的家裡去，並且幾乎是用威嚇的口气要求解釋清楚百姓对他們的議論。回答是，現在他们只敬拜天地唯一的上帝，而且从今以後，他們要跟那些把他們的徒眾們引入地獄的惡魔們斷絕關係。他們的來客警告他們要記住，他們的名字是刻在廟裡的記錄上的。他們不應該把對偶像所盡過的功德全都拋掉，從而喪失很大的好處。但他們仍然堅定不移，並說就他們而論，他們的名字和他們的功德都可以從記錄上以及從記憶中一筆勾銷。還說他們現在確信一件事，那就是他們要禮拜唯一的上帝，摒棄其他一切崇拜。另一些人這時警告他們說，他們的鬼神不久就要為此進行報復了。新信徒們就這樣取得了勝利，打發走了他們的不幸的批評者。其中有個人被問到，他是否因受到凌辱而感到不快？他回答說，只是憐憫之心，因為他們錯了，而且他們還不知道這一點。新信徒們始終堅持盡他們的義務，其中有一個在這種情況下格外蒙上帝的恩寵者，他成功地改變了一個特別虔奉偶像的青年的思想。因為這青年聽不進道理和勸告，那名新信徒就要求他至少讀一本基督教的解說，再按他所認為是最恰當的做出決定。他決定這樣去做，但是魔鬼顯然決心要恫嚇他不要往下發展。當他把書捧在手裡，他就開始發抖，抖得厲害，竟至讀不下去。他在恐懼之中把書還給了新信徒，於是顫抖就停止了。這類事當着別人和他母親的面發生了3、4次，每次的結果都相同。孩子的母親被這種異常的事件嚇壞了，唯恐他兒子要遇到更大的不幸，便問新信徒是否可以把孩子帶去見來自遠西的宣道者，請求他的保護，以抗拒他那如此頑強的敵人。這位新基督徒聽了這話，便想把母親也引向基督，於是他勸他違背他的心願，把所有偶像從家裡搬出去，交給他送到他的房子裡，包括一尊他為愛兒子而想保留下來的小偶像。然後他把解說書交還給那個孩子，孩子拿他就不再發抖了，也沒有發生任何異常。母子2人都成為新入教的人，受到應有的信仰教導，並在洗禮中歸信基督。在下面的事例中，神恩的作用看來也是同樣明顯的。另一名新信徒曾勸告他的一個朋友接受一本教義問答書，但當他的朋友從他上面得知他必須把他的偶像拋掉的時候，他卻無法使自己那樣粗暴地對待偶像。於是他回去把教義問答書還給了失望的新信徒，再動身回家，對整個事情感到憂傷。途中他遇到一個異教朋友，便決定告訴他整個這件事來為他分憂。後來由於知道他自己上帝的神恩，他決定讀教義問答，接受他的啟蒙，決心刻不容緩地把已經很高興地開始了的事貫徹下去，並邀請那個新信徒到他家來。他說，現在你將看到我是多麼認真地去幹我決心幹的事。同時他把所有的偶像從神壇的寶座上搬下來，放進一只籃子，送到教堂去。他這樣做是作為他信心的宣誓。他先行把他送去，然後等他做完一筆要耽誤時間的生意，直到可以接受教誨時為止。此人的家約距離傳教中心有5英里之遠。有一天，一個新信徒去找龍華明神父，抱怨說他的老婆還是個異端，為了保證安全分娩而救出了一座他正要燒掉的偶像。
神父叫他用一副聖母像代替觀音的偶像，要他的老婆每天念7遍我們的父和7遍福在瑪利亞，禮敬聖母的7次節日。丈夫的權威生了效，他們的兒子在聖母顯靈節那天異乎尋常地平安誕生了，無疑是得到聖母的特別幫助的。這件事終於使全家成為基督徒，導致對聖母的特殊虔誠。這包括家裡的一名成員每禮拜6去參加為聖母舉行的彌撒，並在聖壇上燃燭焚香。我們將限制例子的數目，免得大家因他們雷同而生厭。現在談談孩子的事。一個還不到6歲的小孩被一個跟他差不多大小的異端孩子們打了。他記起曾經聽見誦念的主禱文，他就說：我要原諒你，像上帝原諒了我那樣。幾天以後，他的妹妹比他還要小，卻超過了他的好榜樣。他一時興起打了他。他對被打的回答跟他像那些異端孩子所說過的一樣。一想到他的妹妹給他的教訓比他給異端的還要好，他就羞紅了臉。另一個叫阿格涅的孩子大約5歲，他的宗教虔誠好像是超過了他的年紀。有一天，異教徒舉行盛大熱鬧的偶像崇拜儀式，抬着一尊叫做陰官的偶像，穿街走巷地遊行。陰官的意思就是陰間的王。抬出這個怪物的目的是防止壞天氣。當一行人來到阿格涅的住房時，因為他的父親是名人，他們決定把偶像抬進屋來以示尊敬。沒有被家裡其他人發現，小女孩跑到門口，不讓他們進來，喊道：我們是基督徒，我們不要什麼陰官。上帝所在的地方沒有惡鬼的份兒，也沒有壞天氣。他們只好走了。另一次，異教徒教唆他父親捐一筆錢來支付他們準備為保護街道的偶像而舉行的典禮，但他把那份書交給他們去讀，說他不得做這樣的捐贈。他們不管這個，正開始对他的拒絕吵吵嚷嚷。這時阿格涅衝到他們中間喊道：奉上帝的基督徒根本不幫助偶像崇拜。出自一個孩子之口的這種智慧奏了效，平息了偶像教徒的吵鬧。他們說，事實上基督教的法規不准這樣做必定是真的，因為像一個他那樣年紀不懂得欺騙的孩子竟然那麼堅持他。根據這樣年幼就歸信的這些事例，人們可以很容易斷定中國人是多麼傾向於接受基督教。一如人們也能斷定的，根據現在中國新生教会的春天的蓓蕾，就可以指望未来獲得收成。就在這時，神父們把注意力轉向婦女的歸信。直到當時，這看來是無望的事，他們很多人比男人更謙信。這可以從許多事例中得到證明。這裡我們將省略掉，因為往後還有機會要引用2-3個貴婦的例子，他們提供了宗教虔誠的顯證。在幾乎絕望了若干年後，福音之光已經開始不僅在郊區，而且也在城裡閃耀了。城裡很多百姓已經睜開了眼睛注視它，有些貴族也是如此。無論我們考慮他們的貴族身份是由士大夫階級和現任官員組成的，還是從財富和門第顯赫的角度來看，我們將只舉2個人的例子，因為他們是突出的典型。第一個姓鍾，在取得學位後，他受命為官，但没有上任。他和神父們熟識了幾年，在1601年，他決定擺脫所有耽擱他的羈絆，從而享受基督教的充分自由。在他的指引下，他的母親和祖母都領了洗，後來他和他的一個弟弟都領受了聖禮。他的母親取名瑪麗，祖母取名安娜。他本人不久就遵循他先輩的良好範例。同年8月初，他和他的10歲兒子被收錄在基督的旗幟下，這使所有的新信徒都歡欣鼓舞。父親名叫喬治，兒子叫威托斯。他們2人一直虔誠地生活，以致他們的公開信仰基督教為別人做出了榜樣。要估計這支望族的良好榜樣給基督教的信仰增加多大的聲望是困難的。這位新信徒貴人也沒有限於自己家裡信教。他入教以後幾天，他弟弟的長子害了重病，他看來對孩子的永生比對他肉體的疾病更為關心。年輕人的母親是個偶像的狂熱信奉者，
根本不聽為他兒子靈魂的好處而向他進的忠告。這時龍華民神父叫鐘別管母親，而是跟孩子本人交談，說他可以不讓母親知道就受洗，並且除必行的聖禮而外，其他儀式都可以推遲到以後。年輕人極願接受他叔父的指導，於是當龍華民神父好像是來看望他時，就給他行了洗禮。靠上帝的幫助，聖禮的榮光把他從死亡的大門口救了出來。從他受洗的那一刻起，他就開始復原，很快就重新精力充沛。他的迅速復原使得人人，而特別是使得他的母親吃驚。他了解到人們相信是洗禮使他恢復了健康時，他對於能把作用從靈魂傳至肉體的信仰極感興趣，以致他被爭取了過來。他取名寶拉，這樣就和瑪麗和安娜做了伴。這3個人中，安娜以她的宗教虔誠而引人注意。她在家裡蓋了一座教堂，使她可以做彌撒，因為隔離法禁止她那個階級的中國婦女離開自己的家。她在教堂的裝飾式樣，其自身就說明了她的虔誠。後來他認為教堂不應太靠近廚房，於是他把它搬到家裡的另一個地方。這3個婦女時時在一塊談論他們的天主教。他們聽說有個鄰居也是基督徒，便邀請他參加他們的聚會。他們毫不在意這位鄰居是屬於下層百姓的，而中國的貴族卻是不習慣跟他們交往的。事實上，他們認為由於有共同宗教的紐帶，哪怕村裡的農婦也和他們平等，而並不因自己的生活地位就不高貴。他們邀請這些人到他們家去聚會和吃飯，並沒有因此評論他們。相反地，他們因基督式的仁愛而為人羨慕。在解決家庭問題方面，他們總是求教於龍華民神父。這家人的良好榜樣在別的家庭裡起了有益的作用。由於他們的影響而導致全城態度的突然改變，是令人非常驚奇的。我們有機會提到的另一個名人，比剛才所提到的那一個更加顯赫。他姓彭，由於他受的教育、他的家庭聯繫以及他的才氣和名望，他被認為是邵州當地的一位卡圖。在這裡補充一點，卡圖是古羅馬的政治家，以道德嚴肅而聞名。好，繼續回到這本書。在所有的公共事業中，他是最有名的公民。在修路、建橋、興築和修偶像廟宇方面，該城受他的恩惠最多。在1603年9月30日聖傑羅姆節，上帝強而有力的手引導了他入教。他和神父們已經有為期11年的友好交往了，但在交往中，他似乎並不注意精神生活方面。有一天，在這樣長期的友誼之後，他說他覺得神恩的火花在他的靈魂中點燃了，可是火花又熄滅了。然後他就陷入一場長達4年多的惶惑狀態。和龙華民神父相遇，激起了他最初的嚴肅願望。他問神父，為什麼要給自己找這麼多麻煩，從鄰近的一個村子跑到另一個村子？龍華民神父回答說，難道你現在還不知道是什麼驅使我們自願從我們的祖國流放到這裡來的嗎？你們城裡的同胞公民們看來一天天更頑固，充耳不聞真理。我四處奔波，是因為我想看看村裡是否有人會關心自己的永生。我要你明白這一點，那就是在上帝面前人人平等。人们所制造的人與人的差別，確實不是他們生存的鞏固基礎。靠了神恩，這番話真正打動了他的心，而且確實到了這樣的地步，像他自己所肯定的那樣，他永遠不能忘懷。恰好這時，他必須啟程去北京的宮廷。在北京，他受到和他相識的利瑪竇神父的親切接待。他在這裡看到了尚書們是怎樣的禮敬神父，而在邵州，他們卻備受歧視。因此，他後來覺得自己有責任向墨守成規的官員提出照顧神父，以便驅散總是籠罩在外國人名字上的那種疑雲。他看見了基督教在北京朝廷的排場，回家之後就根據自己親眼所見，把消息私下傳播。他的努力對改善神父們在邵州的處境大有裨益，而且也博得了百姓的善意。龙華民神父回來後，再次极力勸彭入教，但在他思想鬥爭的過程中有2個障礙。第一個是有關天意的，
他認為，如果基督教確實就是上帝的律法的話，那麼天意就不能或者並沒有促進上帝的律法。他的第二個困難來源於他本人的高傲性格。他不能同意選擇一位老師時，倘若那位老師是個外國人，還要按照中國風俗低三下四地屈尊自己。他把這兩個難題交給一個名叫陸家的基督教朋友，陸家巧妙地解開了這兩個結，以致時他終於屈服了。關於第一個難題，他解釋說，哪怕是至聖先師孔夫子，都免不了敵人的批評。他提醒他的朋友說，他們中國的聖哲教導說，天之將降大任於斯人，必先對他進行種種考驗。至於第二個障礙，他說其中真沒有什麼東西可以反對的。他說神父並不習慣於以導師自居，他們對擇師的禮節毫不在意。他解釋說，神父們的唯一目的是引導他們的學生歸信世人之主的上帝。他們一起聚了一整天，在晚飯桌上的交談一直持續到深夜，都是談的這個特殊的宗教題目。第二天，彭和他的朋友陸家一起去找神父，宣布他最後的決定。由於他長期拖延，所以接受也就更加愉快。他接受了教導課程，領洗時取名為斯蒂芬，這是龍華民神父曾許諾過在他入教時為他取的。他的皈依成為城裡的普遍話題，私下傳播着這樣的說法。一旦在多年的研究之後，連邵州的卡圖也接受他了，所以對基督的律法就再也不用懷疑了。從這特殊的樹上所指望的果實，很符合培育他的那些人的期待。恰好這時候發生了一場災禍，他證明對基督教律法有良好的影響，並且還表現出新歸信者之間的仁愛。一名新信徒的屋子起了火，屋子位於敵對的鄰居們中間，因為他放棄偶像崇拜，所以四鄰都敵視他。鄰居們可以容易地幫助救火，但他們一致拒絕去救，讓火燒這些狗。他們說他們拋棄了他們的神。房屋被燒光了，但屋裡的人都已經逃脫。附近的一些新信徒趕來救援，但為時已晚。雖然他們救不了，他們卻幫助他從事恢復。他們全部都盡力捐助來重建屋舍，有的出錢，有的出磚瓦，有的送來木料。工人們出力而不要工資，因為他们是在為同胞基督徒而勞動。房屋竣工時，他們提供完整的設備，以致人們想引用詩人的詩句說，啊哈，看來好像他把自己的房屋燒掉了。新房子蓋得更好，更加壯麗。被火燒毀的東西，仁愛的火焰又加以恢復了。像在城裡一樣，在鄉下，信仰的熱情也隨着歸信者的人數而日益增加。敬村的百名基督徒覺得應當修建一座自己的教堂，他們跟龍華民神父商量，選擇了一塊寬闊的地皮。於是教堂在驚人的短時間之內就蓋好了。當年4月20日，龍華民神父在這裡舉行了第一次彌撒，場面安排得盡可能的盛大。彌撒之後，他做了有關天主教會和偶像寺廟之間差異的講道。布道結束時，會眾下跪，在感恩之中祈禱上帝給他們的賜禮。4名執事組成常務會，照管教堂和基督教的利益，安放了一口銅鐘，用於召喚百姓去做禮拜，還準備了充足的聖水布施會眾，用於醫病，並為其他困難做援救之助，還貼出了日曆，好讓百姓知道聖日和教會節日。這種創新證明既對基督徒也對異教徒都有好處。結果是他們有些人後來都皈依了。參加教堂開放的莊嚴儀式的所有人都深為感動地離去。信仰逐漸地滲入到各個村落。有一個叫做馬里奧的基督徒把他傳進了某個村子。他在拜訪友人時談起基督教，使很多的人，特別是使當村長的一位老人感到興趣。此人動搖不定，而他自己不能幹的事，他就通過他的兒子和他的一個堂弟去做。他派他們去邀請龍華民神父來看他，還送去一匹全副安培的馬，以幫助神父旅行。龍華民神父和馬里奧一起出發，他剛一出現，老人馬上向他提出若干問題，都很巧妙而且十分得體。在訪問中，他2度跟感興趣的其他人進行性質嚴肅的辯論。老人和他的全家都領了洗，
老人取名為保羅。正當龍華民神父從事這次訪問，另一名使者來說，住在2英里外有一個病人，從前和他相識的，想要受洗。於是傳教士趕到他家去，唯恐他的靈魂可能被失掉。他在這裡驚訝地發現，還有許多充分受到教誨、準備接受聖禮的人。就在離去之前，他又有了30名新信徒，其中有個非常之老的婦女，看起來她一直活到那一天。就是由於上帝的贖恩，他剛領過洗就趕上了王晨，聖禮引導他到一個更美好、更長久的生命中去。以上是原書的正文部分，後續是從解讀中國文化的視角做出的幾點總結。從解讀中國文化的視角來看，第17章提供了一個非常有價值的觀察窗口。它不僅是傳教史方面的敘述，更是對晚明社會結構、權力運行方式以及文化心理的一種外部凝视。但需要強調，這一章帶有強烈的立場，因此反思必須是雙向的，既解讀中國文化，同時也要警惕敘述者的偏見。第一，政治結構、權力導向壓倒信仰自由。這一章反復出現一個核心邏輯：宗教傳播的成敗取決於官員態度，而非民眾選擇。為什麼傳教必須先打通官場，而不是直接面對社會？為什麼官員好感被描述為繼上帝之後的保障？這揭示出一個社會結構性的問題，那就是晚明政治體系對社會的高度控制，使思想與信仰難以形成真正的民間自發空間。就像2026年的今天，社會也是被高度控制的。這具體表現為：一、官本位社會，傳教成功往往從士大夫接受開始，而不是底層信仰認同。二、合法性來自權力，而非真理。一旦北京朝廷接受，地方態度立刻轉變，這一點在彭氏案例中表現最為明顯。三、地方官與輿論聯動，民眾態度高度依附精英階層，而非獨立判斷。結論就是，中國傳統政治結構本質上壓制了思想競爭的自由市場。第二，文化結構，宗教並非信仰，而是維護社會秩序的工具。這一章中對偶像崇拜的描述雖然帶有偏見，但卻反映出一個重要事實：中國傳統宗教並非嚴格意義上的信仰體系，而是更接近一種社會秩序機制。人們輕易改信，甚至帶有儀式化、从众性，但又對拋棄偶像產生強烈的社會壓力。這說明宗教是習俗而非信仰，信仰服從於社會關係網絡，改信是一種社會行為，而非純粹的精神選擇。比如名字刻在廟裡，實質上是社會身份綁定；不祭祀被視為背叛群體，而非改變信仰。所以說，中國文化中的宗教更多是社會制度的一部分，而不是個人自主選擇的內在信念系統。第三，社會心理、權威崇拜與從眾機制。這一章中大量案例，比如兒童、婦女、村民等等，都顯示出了一個共同的特點，那就是信仰傳播呈現情緒感染加權威模仿的模式。典型特徵是，看見別人信，自己就跟隨；貴族信就提高了可信度；奇蹟故事就加強了認同。那麼，為什麼理性論證反而不如奇蹟和儀式有效？為什麼兒童與婦女成為突破口？這反映出社會理性結構薄弱，情緒與權威優先於邏輯。信仰傳播依賴敘事感染力，也就是說，社會整體認知結構更容易被象徵、儀式、故事所驅動，而非來自抽象的思想和理念。第四，倫理結構，等級秩序被宗教衝擊。最值得注意的一點是，基督教在中國最具顛覆性的不是神學，而是平等觀念。基督教傳播給中國帶來的變化，貴族女性與農夫同席，家族等級被宗教共同體削弱，個人靈魂價值被強調，這就直接挑戰了儒家等級秩序、家族中心主義和身份決定價值的體系。中國傳統倫理是關係本位，而非個體本位。一旦引入平等信仰，社會結構會產生張力。第五，反向批判，這一章本身的意識形態偏見。必須指出，這一章本身存在明顯問題，比如：一、將佛教民間信仰統一稱為偶像崇拜，且明顯帶有貶低的意味；
2. 把一切成功歸因於上帝意志。3. 忽視中國思想體系的複雜性。4. 過度強調奇蹟與神恩。這也就意味着，我們看到的並不是真實的中國，而是經過宗教敘事過濾後的中國形象。好，今天的讀書分享暫時到這裡。今天我們讀了第4卷第17章，在邵州的莊稼開始成熟了。期待在下一次的解讀中國文化中與你再相逢。